天河热门板块，天河公园600多万，到底能买到怎样的3房？它的面积呢是80平米，厅出阳台的格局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它阳台对着外面也是小区的平台园林，非常安静，视野也很开阔。这也是一个很方正的格局，3个房间呢是在一侧的动静分区。那这边就是餐厅的位置，餐厅出来对着就是厨房啊。这个房子有一个比较大的亮点，就是它的生活阳台是一个平台，面积起码有15个方左右，特别大。然后业主呢已经搭好了这个顶，然后直接是可以使用的。我们去看一下它的休息区，3个房间其实都可以放得下床。然后第一个房间呢也是看那个平台园林的，比较安静，然后放得下1.5米的床，建议就是做这种定制床，然后搭配衣柜会更好用一些。那这边呢就是这个卫生间了啊，可以做干湿分离的。这个卧室会小一点，但是也是有很好的采光，这种落地窗可以提高使用率。这里面就是主人房了，主人房的空间相对是比较舒适的，80平米能有这样的空间，我觉得是很不错的。带的也是这种飘窗，然后看平台花园，安静舒适。房子的位置是非常好的，位于天河公园西门板块，有很好的一个学校。然后我们可以从阳台这里看到，它离天河公园是非常近的。这一片郁郁葱葱的就是天河公园了，步行过去2-3分钟，特别适合住家有娃的一个家庭。这个房子的业主也是我们的粉丝，非常有诚意卖房。今天呢也是受他的委托，特意过来拍摄。这个房子的位置是非常好的，进地铁、进学校、进公园。如果您对这个房子感兴趣的话，不妨约小楼实地过来感受一下。